哇，太屌了，佩服佩服。哎。此人在中原大地，全家就是你家。有一条名为洪阳路的江湖秘境，这里有一家神秘的全家便利商店。丐帮总坛现身，乃丐帮镇坛之宝睡罗汉。传说他一睡一天，心法内敛，打通任督，乃丐帮第18至2025年40公代掌门周半醒。睡罗汉每日清晨，弟子们便于全家前广场习练，其言18式，打盹无影脚。50过后，群丐内侍打坐，凝神吐纳。若有善人施舍，必双手合十，奉为天地之安。打盹无影脚，其言18式。空调内功修炼成，罗汉、伏魔、卧式、躺式、睡式、呼睡、懒睡，金刚不坏，全家醉拳，大醉伏虎，九仙踏浪，疯魔九爪，全家擒拿，醉八入拳，躺屏风门式，3秒沉睡掌，全家睡拢。丐帮虽居江湖末流，然帮规森严，不进店，不扰人，见有善心，不抢一分。掌门周半醒更言我们丐非为乱世而生，而为人性所欺，江湖悠悠，便利之所，一逞江湖。全家一语，竟藏世外高人。你倘我立，也许错过了一位真正的高手。全家丐帮再会有期。